你想成为百万富翁吗？只需要你答对15道题，那你就是让人仰慕的大富豪。百万富翁是无数人记忆中经典的问答游戏节目，当年在香港、澳门地区播出时收视极高，甚至一度超越香港小姐竞选。节目规则简单清晰，从报名表中选出10名参赛者，抢答环节按正确顺序排列答案，速度最快者可挑战100万奖金。奖金共15题，第一题1000元，答对全部题目可获最高100万，设有8000元和6万元2条保险线，超过保险线后答错也能拿走对应保险线奖金。参赛者遇难题可使用50%，打电话求助智囊团，询问现场观众3个锦囊，每个锦囊仅限1次。这档节目并非原创，而是本港台从英国 ITV 电视台购买版权，几乎1比1复刻，仅奖金跨度略有差异。台湾也曾推出类似节目《超级大富翁》，由郑秀文主持，英版与港版规则一致，但最高奖金为100万英镑。2000年时，100万英镑与港币相差10几倍，巨额奖金吸引无数人参赛，可真正能拿走全额奖金的人寥寥无几。2001年，英国皇家少校查尔斯·英格拉姆凭借惊人表现，成功答对全部15题，成为节目史上极少数拿下100万英镑的选手。然而，这期节目从未播出，节目组更是直接取消兑现支票，原因是查尔斯在比赛中作弊。作弊事件要从查尔斯的参赛过程说起。首轮抢答环节，他与其他7名选手同台竞争，最终以 3.97 秒的惊人速度胜出，获得挑战资格。为备战比赛，查尔斯每天都会在自制答题器上训练20分钟。比赛前期，他答题果断，前4题毫无悬念答对，第5题稍作犹豫也顺利过关。第6题，他使用询问现场观众锦囊，在观众帮助下答对。来到第7题，奖金达到2000英镑，已跨过第1条保险线，即便后续答错，也能保底拿走1000英镑。第7题，查尔斯使用第2个锦囊打电话求助朋友，再次答对。此时3个锦囊仅剩1个，剩余题目难度越来越高，所有人都不看好他能冲击100万奖金。巧合的是，导播此时宣布当日录影结束，这档节目并非一次性录完，查尔斯的100万挑战被分成了2天进行。第2天继续比赛，查尔斯从第8题开始，奖金已达4000英镑。面对主持人提问，他声称自己的策略是慢慢来，更保守，而正是这个慢慢来藏着整场作弊的关键。第10题是流行音乐题，查尔斯表示不擅长，用掉最后一个50%锦囊，剔出2个错误选项后，他最初认定答案是 A， 可突然改口称自己在家刷题时直觉大多错误，最终改选 D 并答对。节目组回看录像时发现异常，查尔斯改口前，赛场内传来一声清晰的咳嗽声，后续题目作弊痕迹愈发明显。此时查尔斯已答对10题，越过第2条保险线，保底可拿32000英镑。没有锦囊后，他每道题都故意把4个选项逐一念出，而每当念到正确答案，赛场内就会立刻传来一声咳嗽，念到错误选项则毫无动静。涉及50万英镑的第14题，查尔斯明知答错会从25万英镑奖金跌至32000英镑，却执意继续答题，完全不符合正常人逻辑。他依旧逐一念出选项，咳嗽声精准落在正确答案后再次答对。最后一题100万英镑终极问答，查尔斯依旧表示不清楚答案，却不顾主持人劝阻，冒着损失46.8万英镑的风险继续挑战。和之前一样，咳嗽声在他念到正确选项 A 时准时响起，他顺利答对，拿下100万英镑。节目组很快锁定了咳嗽声的来源，赛场抢答题区的参赛者特克温。特克温是大学讲师，录像中全场192次咳嗽里，有32次来自抢答区，19次清晰的与查尔斯念出的正确答案同步。电视台随即将查尔斯、他的妻子以及特克温一同告上法庭，并提交3大证据：一是录像中高度同步的咳嗽声，二是工作人员在赛后更衣室听到查尔斯夫妇争执，疑似妻子埋怨他作弊过于明显；三是同场参赛者莱瑞作证，咳嗽明显是在为查尔斯提示答案。被告方则极力反驳，查尔斯称自己犹豫是为节目效果，改口是受观众惊呼声影响。特克温辩称自己患有花粉和灰尘过敏，咳嗽只是巧合，面对他人咳嗽不合礼仪，才会转向主持人方向。至于比赛前一晚2人的通话，他们解释是同属节目智囊团，只是互相鼓励。此外，辩方指出，法庭播放的录像是节目组刻意放大特克温咳嗽，剔除其他杂音的版本。现场环境嘈杂，查尔斯根本无法分辨哪声咳嗽是提示。现场主持人也表示未察觉异常咳嗽，但法院最终认定3人欺诈罪名成立。查尔斯夫妇被判18个月监禁，缓刑2年；特克温被判12个月监禁，3人各罚款15000英镑，外加诉讼与辩护费用，总计支出11.5万英镑，算是用钱换取了自由。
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同年年底，查尔斯又卷入保险欺诈案，被保险公司起诉。接连2起丑闻让服役16年的他被陆军委员会强制免去少校职务，虽保留养老金，却很快陷入破产危机。时至今日，查尔斯依旧坚称自己没有作弊，仍在寻求上诉翻案。他已成功撤销妻子的部分罚款和诉讼费，夫妻2人的辩护费用也从 2.5 万英镑降至5000英镑，但当年的作弊罪名始终未能洗清。这起百万富翁作弊案成为英国综艺史上最轰动的丑闻之一，一声咳嗽换来的100万英镑最终让3名当事人身败名裂，也让这档经典节目多了一段充满争议的传奇往事。